26道闪电同时击中一个地方会怎样？就在刚刚，你家门口出现一朵奇怪的乌云，你也是第一次见到。突然，连续26道闪电过后，地上出现一个大坑，好奇的人们前来围观，这是什么鬼？大家都面面相觑，谁也不知道灾难在悄悄来临。男子肖恩捡起一块石头，只觉得非常冰冷，然后一道裂痕在脚下延伸，地面一下就此起彼伏。对面的教堂也被强大的力量撕成两半，地下在剧烈活动，连掉下去的小车都被瞬间抛了出来。是什么有这么大的力量？这时，几只大脚出现，人们都还没反应过来，紧接着一个超过100米的三角巨怪赫然出现在眼前。这些人没有意识到危险，还在呆呆地看着三角怪，甚至还有人在录像，真是不知道卦字怎么写。突然，三角怪发出激光，被扫到的人瞬间变成面粉。1个、2个、3个，无数个，意外来得这么突然，怪物所到之处一片废墟，仿佛世界末日就在此时。男主肖恩被吓傻了，跑回家里，半天才回过神来，带着2个